美国国防部长奥斯丁星期一表示，如果俄罗斯军队得以夺取乌克兰东部城市巴克穆特的控制权，这个并不代表这一场冲突出现决定性的转折。奥斯丁在访问约旦期间对记者说，相较于战略以及是作战价值，他是认为它更多地具有象征性的价值。位于乌克兰顿涅茨克州的巴克穆特的数个月以来一直是激战的中心，俄罗斯不断进攻试图占领这一座的城市。奥斯丁星期一表示，如果乌克兰决定重新部署，将部队调到城市以西，他不会认为这是一个战略性的挫败。不过乌克兰公开示意将继续保卫巴克穆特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和乌克兰高层将领会面，总统办公室随后发表声明说，他们谈到了赞成继续防御行动，并且进一步加强他们在巴克穆特的阵地。